郑先生买的这辆车花了大概20万。他说，因为一直摇不到上牌指标，就看中了这款油电混合版的车，可以上新能源牌照。买来后开了没多久，发现有些问题。变速箱的话，在低速行驶的时候，就是声音很响，咔嚓咔嚓咔嚓，或者是堵车的时候、跟车的时候，你就给点油门，给点油的话，它就咔嚓咔嚓咔嚓这样子。因为我之前的话，虽然不是这个车啊，我也开过几台车。都没这个声音的，然后我过来找这个卖的这个4S店，他跟我说这个是正常工作声，然后他说你先开了再说。记者让郑先生开车在路上行驶了一段，他所说的这种咔嚓咔嚓的声音不太明显，坐在前排偶尔能听见，但话筒收音收不到。郑先生说，因为声音不定时出现，自己之前也没拍过相关视频。今天的话可能是下雨天吧，因为外面可能那个有积水这些的话，把这个声音盖掉了吧。因为我刚刚电用完，那个油的话可能还没，发动机的话还没用过，油温还没上来。就是等于就是刚刚冷车的话，它是会好一点点的。郑先生说，虽然车子能正常行驶，但偶尔出现的声音还是让他不太放心。找到绍兴路上这家杭州申华大众 4S 店，有位黄总监说，郑先生反映了这件事后，店里的技术经理对车进行了检查，也试了车。这个是新的车型嘛，那么我们也对比了，那么有这个声音听到啊，那么我们几辆车对比之后呢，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工作声音。那么相对说听起来，我们继续说呢，这个车比其他车对比起来，这个声音会稍微清晰一点。这个每个机器之间声音差异都是有的呀。黄总监说，郑先生觉得驾驶中听到的这个声音有些不适，4S 店也联系了大众厂家，工程师过来后对车辆进行了检查，给出了反馈。变速箱呢，由于这个齿轮之间呢是有间隙的，那么而机加油门时会使从静态到动态，那么扭矩负载都会发生变化，此时齿轮之间由于有间隙而发生的敲击声音，该声音热车状态时候会更明显一点。在D档起步时，1档和2档都会被2个轴同时挂接，2档作为预挂档，1档起步时2档齿轮也会转动。根据厂家工程师的反馈，黄总监说，他们认为这个声音就是机器正常的工作声音。如果郑先生实在不放心，他们可以再请厂家的人过来看看。郑先生表示接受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